人类只用了数百万年就产生了文明，但为何恐龙 1.6 亿年都做不到？在很久很久以前，地球上有很多很多现在我们所看不到的生物。曾经看过一个电影，讲的就是一个人穿越到了原始的地球，在那里有着许许多多他不曾见过的生物，那些生物都庞大而且具备很大的攻击能力，人在那些生物面前显得无比弱小。原始的天很蓝，水很清，看着特别美丽。有时候就在想，如果人类没有存在于这个世界，那么这个世界将会是什么样子？在当时，恐龙应该是最厉害的生物了，没有什么生物能比得过它，所有动物都恐惧它。但是人类用了数百万年就产生了文明，但为何恐龙存活了 1.6 亿年了都做不到文明呢？下面大家就随意起来看一看吧。其实我们也没有见过真正的活体的恐龙，之所以我们对恐龙有一定的认识，就是基于考古学家挖出来的恐龙化石，并且靠科技还原了恐龙的体态，所以从这些我们可以推断出当时恐龙是多么的威风，可以说是当时的老大，因此我们才称那个时代为恐龙时代。根据科学家的推测，当时这个地球霸主在世界生存了有 1.6 亿年，这个时间也不短，但是为什么却没有生出自己的文化，产生自己的文明呢？而人类却在短短的数百万年就产生了文明呢？有人说是因为我们人类是大自然的孩子，所以说才如此幸运，但是这种说法仅仅只是人们美好的想象，大自然是无情，对每种生物都是一样的。人类之所以能够生存下来，并且在短短的时间内就产生了自己的文化，并不是因为人类比其他生物强大，相反，人类是非常弱小的，所以在整个大自然中，面对着很多很强大天敌，人类不得不去适应这样的生活，并且学会思考，用智慧去生存和打败那些天敌，并且人类还要去寻找食物。这一切的生存问题，是人类不得不长期的使用着自己的大脑。所以就这样，人类就变得越来越有智慧，越来越聪明，所以才能够在短短的数百万年就产生了文明，并且成为了整个地球最高级的动物。但是恐龙就恰恰相反了，他们生来就是王者，就是霸主，他们不用害怕，因为他们没有天敌，他们可以吃完就睡，所以靠着强大的体魄，不需要去开发大脑。因此在这种适宜的生存环境中，虽然经历了 1.6 亿年，却不能产生属于自己的文明。好啦，今天呢就给大家说到这里，要是对这方面感兴趣的话，就自己多多查阅关于这方面的资料，相信你会有很，如果对写的感兴趣的话，就多多关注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